大家早上好。那前2天检测底盘低音的这台现代休旅车，那今天尾场要修复它的底盘低音。那我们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准备的零件以及施工状况，大家跟着镜头看一下。这台现代休旅车，我们现在要更换方向机总成以及三角台。那它是更换新屏，3条台的部分使用韩国原厂的。那拆装三角台及方向机总成，我们把整个底盘都拆下来。看一下它的引擎状况。那师傅已经更换一只三角台了，另外一只也要更换上去。那这些是旧屏，那状况都不好了。那我们继续组装，这是方向机总成。方向机及三角台组装完成，那我们准备组装。透过专用工具升降方向机总成。方向机总成以及三角台总成更换完成后，我们做4轮定位。那拿板正在调整当中。大家好，那以上的叙述是我们针对这一台现代的休旅车处理它的底盘低音的状况以及细节。大家看了如果有什么不懂的地方或是想了解的地方，欢迎底下留言，想了解让远爸来告诉你。